嗨，大家好，我是盛明池，我现在经营一家教育培训机构，可能是长期从事客服工作和销售工作的关系吧，我的记忆力非常强。我以前做汽车俱乐部的时候，我第一批客户2810个客户，其中有80%的客户，我接触过一次之后，我不会忘记他的名字，不会忘记他车牌号码。有时候在大街上有一辆车开过，我还会跟我的同车的人说，这个是我们会员的车。这可能也算是我的一个特异功能吧。不信你们可以现场考考我哦。方块七，第二张，黑桃 A， 第三，黑桃二，第四，黑桃 K， 第五，红桃九，第六，红桃 Q， 方块六，第八，草花 J， 第九，方块二，草花三。我觉得记忆其实是有窍门的，至于这窍门是怎么样的呢？我现场来告诉你。这挺神奇的，我小时候念书念不好，就是不长记性，没少被挨打。这样吧，我们也别出别的什么题了，就我这脑子也出不了什么数学题。你把那24位女生，我再给你最后10秒钟再看一遍。时间到，我跟你这么说吧，我每2个礼拜录一次节目，天天看他们24个，看了那么长时间。我只要离开江苏电视台这大门，我一个都想不起来。有个别，比如说11号，我能记得起来。你把脸调过去，我抽5个人问。如果全部答对怎么办？你觉得呢？全部答对可以去夏威夷吗？他问全部答对可以去夏威夷吗？这事儿我帮你争取一下啊。来，好，来，我们组织上说了。你要5个全答对，刚才那楼上说了，同意你去，我们买单。来，第一个，你说一下6号。6号是新上来的刘娟。好。21号。21号，我想想。这个不可能。张敬轩。哎，等一下，他前面也没有反光啊。没有，绝对没有。因为二十号是彭燕，19号是新上来的徐鹏。三号。1号是张网月，2号徐娇，3号应该是叫罗。字儿不认识，我可以告诉你，罗矮这个字我认识，最后一个字我忘记了，罗矮轩。哎呀，太厉害了！等16号答对3个了，16号，十六号，这哥们汗已经下来了。就像背那个九阴真经一样。16号应该是蔡青。等一下，来，最后一个，23号。23号太简单了。我们3号是叫薛慧，应该没错。恭喜你全部答对了，你获得了伊利果汁优酸乳提供的夏威夷单人。你真的不是一般人。我是二班的。我真看出来了。